最庄严一时是在日，对佛菩萨诸先生向前读是经一遍，东西南北百有训练，无作灾难，当知俱迦若长若有，现在未来百千岁中，用力而去，能于是在日每转一遍，现世灵知俱迦无作恨病，一时风雨一时故不光，当知地藏菩萨有如是等不可说百千万亿大威神力，利益只是阎浮众生，于此大事有大因缘，是诸众生闻菩萨名，见菩萨相，乃至闻是经，三次五次或一句一句者，现在数妙安乐，未来之是百千万身长得短，真身尊贵家，而是普光菩萨闻佛如来称扬赞叹，地藏菩萨以护归合掌佛拜佛言，世尊我求知是大事，有如是不可思议神力及他誓愿力，为未来众生前世利益故闻如来，为然定受世尊当何名，此经是我云何六部佛告普光，此经有三名，一名地藏本愿，一名地藏本恨，一名地藏本势力，经愿此菩萨救援借来发大众愿力，一众生是不如等，一愿六部普光闻，一合掌恭敬坐立而退，第一成王平，第七而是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世尊我观世言佛众生具心动念，无非是罪陀罗山尼陀退出心，若于恩人念念真意是等被人如离尼陀佛于众者见困见状，祖祖三岁若得一知识，体一见佛或学一佛，是知识有大力故，佛相佛主权临老教，若大平地虚心而路无在经历，世尊喜而众生众见而见，便知无量是度众生，有如是悉临命众师父母眷属，以为舍佛以自见如火先翻开，既然有灯火转度尊敬火供养佛像，记住圣像乃是念佛菩萨，即彼之佛名字一名一号，离令众人而歌，我闻在本世是诸众生所造恶业，及其感果彼多而去，原是眷属为令众人修持圣意，如是众罪悉皆消灭，若能更为生死之后七七日内狂照众生，能使是诸众生用力而去，得生人天受生妙乐，现在眷属利益无量，是故我今对佛世尊及天龙八部人非人等，全于阎浮提众生临终之日，生我杀害及造恶缘，百计鬼神求作王良，何以故而所杀害，乃至百计无限好之力，利益亡人但皆罪缘，转正身中假使来世或现在生得或身分，升天天中愿是临终，被作眷所造十二因，以令使命众人仰泪对边，万生善处何况令命众人再生未曾有少善根，各去本业自受恶趣，何人眷属更为正业，譬如有人从远地来去两三日，所佛但我强过百计，或与令人更佛少，一时之故传佛
尊重世尊，我观阎浮众生等内密诸佛教中乃至善事一毛一滴一刹一生如是力，悉皆自得所施。于是会中有一长者，名曰大辩师长者，九成五身华多十方现长者，身和长恭敬闻地藏菩萨言：大师是难言菩提众生命中之后小大眷属，为修功德乃至舍财朝中善因，使命中人得他利。即谢陀佛地藏大言：长者我今为未来现在一切众生成佛为你，略说是是长者未来现在诸众生等你命中日得闻一佛名，一菩萨名，一辟支佛名，不闻有罪无罪悉得解脱。若有男子女人在身不修善因，多遭众罪，命中之后劝说小大为造福利，一切生死七分之中，而乃获一六分功德。生者自利，以是自故，未来现在善男女等闻见自修，纷纷计划无常大归，不计恶道，明明有身为之罪，佛在其日内如痴如聋，活在诸事辩论业果，身定之后举业受身，为车之间千万愁苦，何况多于诸恶趣等是命中人为得受生，在七夕日内念念之间望诸骨肉眷属于造福利，就发果实日后岁月受报。若是罪人动尽千百岁中无解脱日，若是无我见罪堕大地狱千劫万劫，永受众苦。佛持长者如是罪业众生命中之后眷属故人，为修因在自处业道，为在世间即因在自私密干财业，不弃于地乃至诸事，为现佛身无得现世，如有为师即薄精进，是命众人了不得已。若尽心无尽奉献佛身，是命众人基本获益。是故长者言：佛众生得难为其父母乃至劝说，命中之后舍在供养之心清淡，如是之人存亡获利。说是于是道理天公有千万亿，哪有他言佛归身西方无量菩提之心大辩长者坐立而对，阎罗王中赞叹并第八二十帖为善，内有无量罪王与阎罗天子及道理来到佛所，所谓恶毒鬼王、多恶鬼王、大正鬼王、白无鬼王、邪无鬼王、智无鬼王、三阳鬼王、飞升鬼王、电光鬼王、狼牙鬼王、千眼鬼王、单手鬼王、佛师鬼王、诸好鬼王、诸佛鬼王、诸事鬼王、诸财鬼王、诸畜鬼王、诸金鬼王、诸兽鬼王、诸美鬼王、诸禅鬼王、诸名鬼王、诸鸡鬼王、诸仙鬼王、三目鬼王、四目鬼王、五目鬼王、七力士王、大七力士王、七力叉王、大七力叉王、阿那叉王、大那叉王、如是等大鬼王，个个与百仙诸小鬼王，尽具阎浮提，各有所知，各有所处，是诸鬼王与阎罗天子成佛为身，及地藏菩萨摩诃萨利俱已到地在一面地。而是阎罗天子五鬼合掌白佛言：世尊，我等
请这一诸鬼王成佛为神，及地藏摩萨摩诃萨利方得一次道理大会，已是我等火山里古我今有小意识，敢问世尊，唯愿世尊慈悲宣说佛告阎罗天子，自如所闻，无为如所是，是阎罗天子真理世尊，即会是地藏菩萨，而白佛言世尊，我观地藏菩萨在六道中百千方便而多罪过众生，不辞疲倦，是大菩萨有如是不可思议神通之时，让诸众生脱祸罪报，为救之间有多恶道，世尊是地藏菩萨即有如是不可思议神力，云何众生而不义之神道永去解脱，唯愿世尊为我解说，佛告阎罗天子，难言佛地众生其心刚强，难调难佛十大菩萨一百千劫头到九八如是众生早临解脱，是罪报人乃至多大恶趣，菩萨以方便力拔出根本业缘，而且我所是只是只是阎浮众生皆恶气中宣出宣入，老师菩萨究竟解除而作度脱，譬如有人迷失本家，我如仙道其仙道中多出夜叉及护郎世子，愿舍佛学如是迷人，在仙道中须臾之间即造诸毒，有一只是多劫大树神经是多乃及夜叉诸恶毒的无风迷人，于今仙道而于之言多灾难，自为何事故而如此，如有何一说能知诸毒是迷路人，无闻是于方知仙道，即便退步求出此落是善知识，即使接受引出仙道，免诸恶毒，至于好德灵得安乐，何以之言多灾迷人，自今以后无力是道，此路若则足难得出，佛存心迷是迷路人，一生感召临别之时，只是要言若前进之际，诸路人若男若女，愿以此路多出度而丧失性命，无临世中自取其时，是故地藏菩萨取大慈悲，救拔罪苦众生，圣人天中灵寿妙乐，是出罪中事业道苦，脱得出离永不再离，如迷路人误入仙道，一善知识应接临出永不复入，奉劝他人普劝莫如此也，今世迷过的解脱尽根不复入，若在历劫有上迷悟不觉，就成所罗仙道，或知是命如多恶趣，地藏菩萨方便力故是离解脱，圣人天中宣有再入若业界中，永出地狱无解脱，是而是恶毒鬼王，合掌恭敬拜佛言世尊，我等诸鬼王其说无量灾阎浮提，我利益人我损害人，个个不同，然是业报，是我眷属有心世界多恶少生，国人家庭我曾以居罗庄园方舍，或有男子女人修谋发善事，乃至宣一番一改烧香烧花供养佛像及菩萨像，或转多尊敬烧香供养，一举一击我等鬼王尽力世人，如过去现在未来诸佛是作小鬼，各有大力及徒弟分辨，令为护不令
恶事恨事恶病恨病乃至不如意事今于是舍得处何况入门佛藏贵王善哉善哉汝等其余言多难如是拥护善男你等无以高方王帝是令为胡如所是于是会中有一贵王名曰祖明白佛言世尊我本也愿作业佛人名生死事是我皆处置在我本愿生于你以自是众生不会我以知令生死去不得何以故是言菩提人出生之时不问男女或与生时但作善事曾以舍在自领土地无量欢喜拥护自母得到安乐离于眷属或以身下身无杀害去诸仙为恭喜参谋及光去眷属饮酒食肉可越玄关能力子母不得安乐可以过失灿烂时有无数恶鬼即往两尽美于是行邪使我造灵舍在土地灵气呵护子母是